爸今天又在装神，神不神看个人，反正我是有点神。这个衣服淡妆 hold 不住，这个衣服太老气了，淡妆 hold 不住。老婆吃饭没有？没有，等你给我买回来。我是个懒婆娘，我是个懒皮日眼的婆娘，饭都不晓得煮一天，必须要等老公买回来我才吃，不买我就饿死。防水旗袍，哎呦，防水旗袍腿了，穿起来不好看。你说的那些都是艳色，艳丽色。我还有个很发的那种，还有花的旗袍。一张不够哈，你再批啰嗦，你信不信我铲你2次啊？今天我抽你！去了，去了，不装神了。我去换个衣服，然后我不想播了，我想睡觉了，还是远一点哈，没得睡你了才不怕你，你要再睡你，我直接扯起高跟来铲。哪个舅子在想我，害得我打喷嚏啊！谢谢迪娃。昨晚你为什么不直播？我昨晚上播到起凌晨2点，你说我没播，老子铲去你2小时。
是